我用官方的回答了他的废话，怕他嘴巴只会把路指为马。官方的回答了他的废话，披上盔甲就没有办法跪下。Man, I don't need you tell me anything， 你到底怎么想？来自 on the ground 还是互联网上？ I don't need you tell me anything， 你到底怎么想？千万别把我当成你的榜样。非常官方，发布会的晚上非常官方，感谢主办方的颁奖非常官方。怕你胡思乱想，不原谅我不会勉强。不仅官方也很善良，我在战场远处观望，我的望远镜绝不会反光，看到敌人投降的白旗都已经泛黄。买不到最贵的配备的，不如退回去，别让妹妹流下泪水。小贝的内心中的话语全交给了别人，不像个野蛮反而更像个傀儡。上天关了门，打开了窗户，总有几个傻瓜擅自闯入。等我有天穿透封建仓库，当兵的爸爸可以当他养父。我像的父辈一样成熟，很有风度。我们的呼喊在你脑袋里面重复，每到的父辈手里感觉特别恐怖，就开着快车离开这条高速公路。嗡嗡，听到发动机的轰鸣，瞳孔里是对未来的憧憬。我的兄弟是我活下去的动力，我很冲动但又是也非常冷静。不像他买的彩票弹药总是抽不中，不满意把的彩电我是公司的股东。看纽约时报拍到叮咚就敲着钟，他爱到不停的高攀不起我与他想不通。很有效果吗？发展得快，这个笑话咋还听不来？他们跳不了我的词，他们都很无奈。我不好不坏的回答了，见怪不怪。有了套我的话，算了吧，省点力气。我能分清对错，更能权衡利弊。